能当被子盖的印度飞饼你见过吗？在孟买的街头有这么一家小作坊，兄弟七人子承父业经营着飞饼生意，每天都有上万张飞饼从这里生产出来并流入市场售卖。七兄弟分工合作，开启流水线作业，一袋袋面粉被大娃倒入搅拌机中，纯色的 T 恤被面粉包裹，混合着大娃的男人味，形成了难以言喻的物理作用。边上的水龙头里不断喷涌出生命之源，缓慢地为面粉注入一丝丝灵魂。再来一杯小苏打糕里头，大娃娴熟地配合着机器一起搅拌面粉，这一步也为成品飞饼增加了别样风味。在机器与人力的作用下，几坨不听话的面团悄悄离家出走，幸亏大娃眼疾手快成功拦截，使得一家粉得以齐齐整整团在一起。在大娃的监工下面，粉迅速成团，大娃将面团分割好交给二哥处理。相比于大娃先进的工作设备，二娃的工作台就有点接地气了。赤脚工作是这一步骤的关键，不仅能隔绝鞋子上面的灰尘，还能使面团的风味得到质的提升，并且随二娃每天的行动轨迹发生变化。一大坨面团被二娃拆分成面球，拆分好的面球将进行下一个步骤。三娃凭借单身30年的手速，三两下就将面团变成面饼。四娃接过面饼后，为其附上灵魂，汇聚各方精华的抹布蘸取恒河蜜炼油，均匀涂抹于面饼上。将十张面饼涂抹后交由老五处理，这一步骤需要拥有强而有力的健硕双臂。五娃不断按压面饼，让每一张面饼充分融合，形成化整为零的效果，再用擀面棍改变面饼的状态。六娃接过擀好的面饼后，开始最关键的摊饼工作。六娃作为家中唯一一个学过中国功夫的人，他靠着一招四两拨千斤成功赢得这个岗位，并成为作坊的顶梁柱。在六娃娴熟的操作下，一张张薄如蝉翼的飞饼成功出锅，到了这一步飞饼也就基本完成了。然而饼之大，一顿吃不下，七娃主动承担起了切割飞饼的工作。他靠着双手精密丈量，轻轻松松就将飞饼切割成相同大小。切割好的飞饼被严谨地装入包装袋中，随后就可以进行销售了。飞饼搭配灵魂玛莎拉，一口下去头好壮壮，吃麻麻香，啥也别说了，我先吃为敬。